再过几日就是红袋林阿 Lin 的39岁生日，去年她和老公郭可仲在家抱住只得几个月大的孖女切蛋糕庆祝，相隔一年女女已经大过了，今年郭可仲就安排提前帮太太庆祝生日。阿 Lin 呢日就喺社交网站 po 相，仲留言话有咩比一家人嘅祝福更温暖。相入面两个女女扎起头发非常可爱，而老公郭可仲仲为阿 Lin 准备蛋糕同送花添。但系喺家庭大合照入面就唔见阿 Lin 嘅姑奶郭可盈同林文龙一家三口出现。